今天是立秋，看看我妈给我做的丝瓜馅的饺子，皮薄馅多，好吃又营养。妈，你怎么就咋整罐头呢？天天早开始整罐头，我都服了。你整了这么多谁吃呢？没有人吃，我前头整5、60瓶，1瓶都没有。没人吃我做，谁吃？这都我也不知道做，反正我没有吃。你没有吃做啥菜啊？你没吃，我也没吃，我做老腐辣的。我不知道，大概是下午铺加菜吧。反正你现在是不能解套，人家给你个套，你就赶紧放上罐头。你说这都连服早开都连服几天了，天天早给啥弄罐头？看你还嫌我放罐头，我还不都是给你的后半年再个吃了，到后半年你得付那去放，看你都越比越拿整。你这罐头放好，又不是我一人放的个，你放上罐头咱连饭都不走了。好吧，你把人往死我里。我放半截，总要把我放完嘛，我放半截能听？我不是只放完了嘛，就给你做饭嘛，你没吃上我就给你做。人家这个不是立秋吗？人家立秋要吃饺子嘞。你说菜我都给买好啊，你几个就拿着丝瓜，干的包丝瓜饺子吃吃。啊，能行，你赶洗个丝瓜洗洗。能行。先给俺和些面，和面给俺打一几台就不用一泼，给俺凉水和面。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这面就和好，盖入锅盖，给俺醒会。把丝瓜炸成丝，这炸就好炸。然后撒些盐，给它肥肥撒出来，再插些红萝卜丝，然后给它炸碎，再给它切些油条。那为啥要叫油条？因为这丝瓜肥肥大，就是为了它吸收肥肥。再炸些木耳，往这撵到鸡窝给俺鸡排烧。这鸡正咋哈餐？哎，饭，好，这火鸡饭啊。哎，一共10碗吃俺鸡排，你说这鸡排都是泡热泡热。再切些葱花，油热俺炒些鸡排。好像这4根丝瓜呢，就撒这么下浮，然后给它内盖肥肥。我把丝瓜炸碎，倒炸好那油条、木耳、红萝卜、葱，还炒好那鸡排，放些花椒面、盐。再倒些香油，给俺搅拌均匀。撒些面泡，开始揉面，搓成长条，剁剂子。妈，人家这立秋为啥要吃饺子？人家这立秋吃饺子就是为了下半年这天天进福气、进餐进福气嘛。哦，这对俺的话饺子我就多吃一些。我叫我这福气多的。啊，你一会儿都吃。往那剩下这些我给盖上面，你还给和点住。水开了，开始煮饺子。先调些汤汁。完了，都给我带着吃饭。王大几个这饺子你要多吃些，几个这是丝瓜饺子，丝瓜吃对人好，尤其是对女人。能行，叫我多吃一些。我妈叫我多吃一些饺子，我就多吃一些。一些汤水。人家真不要说，人家说丝瓜和油条，吃好吃真好吃。你们要是没有吃过，赶紧到我家包呀，保证你吃了还想吃。这包丝瓜饺子就要搅个油条，搅个油条它又水腐还又好吃。这立秋可是要吃饺子哈，它寓意好，这是贴秋膘里。你吃了饺子，寓意着你下半年一天比一天过得好。王大这个饺子你多吃些，这就是你吃了下半年就是福满餐满。可是我一人要多吃，全部人都要吃，你还多吃一些，等下叫这还多吃一些。